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我是袁一。北京市海淀区万泉庄村的近300位失地农民星期三到区政府请愿抗议，要求回迁安置房。请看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乔龙的采访报道。请愿村民王先生当天中午接受本台采访时说：“怎么办呢？你们来了多少人？万泉庄村真的有200-300人吧？我们就是要回迁房，因为给我们批的回迁房没给我们盖。你们的房子什么时候拆的？03年左右吧。当时就是给我们老百姓都骗了，他没按政策法规走，一会儿让一个副区长可能要出来。”另一位村民说：“早上有警察和5辆警车，这是区政府，前段时间去的是乡政府。”住在附近的北京区县人大代表独立参选人韩颖说：“这是一个回迁安置的问题，从2000年就开始陆续的拆迁，因为拆迁完了，然后政府的政策批文里就明确有回迁安置房，但是呢，到现在为止了，所有的地呀都建成高档住宅、商品房了，但是承诺拆迁户的这个政策里的房子，实际到现在没有安置，等于是村民一间的安置房都没有得到。”当天下午3点多，王先生说，村民代表和官员对话2个小时，最后要求村民下周等消息。中国大陆从今年3月起接连传出西藏僧侣的自焚事件，一群在台湾的藏人和部分援藏团体星期三在台北的自由广场集会，声援西藏人民争取宗教自由和政治权利。请看本台记者李彤的采访报道。本周一，一名藏族女尼在四川自焚身亡。根据藏人团体统计，这已经是今年3月以来第9起自焚事件。接连不断的自焚也让国际援藏团体将10月19日定为国际西藏日，发起全球连线抗议。在台湾的藏人及人权团体从周三上午9点开始展开12小时的绝食抗议行动。这场绝食抗议行动从落法仪式开始，根据藏人传统，若有亲人罹难死于非命，就会以落法方式表达追思和悼念。参与落法仪式的滇金南达说：“西藏人在西藏啊，就是那个他们就是不知道什么表达他们的痛苦，所以他们用这个自焚的方式，他们觉得说这样就好像世界会听到他们的声音，也是他们做的事情，也是不是为了个人，为了宗教，为了西藏自由，为了人权。”到场声援的台湾政治人物包括民进党执政时期的行政院副院长叶菊兰以及台北市议员简于燕等，两人都强调，如果台湾社会坐视中共迫害西藏，接下来台湾恐怕就要遭到同样的命运。美国 IT 巨人乔布斯的去世牵动了千千万万中国人的心，他的离去留给中国人这样一个话题：为什么美国能出乔布斯这样的人物，而中国的乔布斯又在哪里？本台的周末茶馆节目围绕这个话题与嘉宾进行了讨论。10月5号，美国苹果公司的创始人、一代 IT 巨人史蒂文·乔布斯英年早逝，千千万万中国人发出了数以亿计的微博来悼念他，对乔布斯说一声谢谢，道一声珍重。他走了，带走了一个传奇，却留给中国人这样一个话题：为什么美国能出乔布斯这样的人物，而中国的乔布斯在哪里？今天呢，我们有幸请到的三位嘉宾呢，是中国互联网虚拟交友平台角马俱乐部的发起人之一，在四川的李宇先生，曾经在海内外媒体发布过2000多篇财经和时事评论，现在泰国的郭庆海先生。现在乔布斯去世以后啊，中国的互联网上啊，各个论坛的微博啊，掀起一股乔布斯热。现在有人说呀，是有3个苹果改变世界。第一个是诱惑夏娃的那个苹果，第二个呢是砸在牛顿头上的那个苹果，第三个呀就是乔布斯手中的那个苹果。那么以前呢都说中国人仇富，但是呢现在乔布斯去世以后啊，中国人呢发了那么多的微博来悼念。这个李宇先生您注意到了吧？我写了一篇文章放在那个天涯里边，我那篇文章的名字就叫悼念伟大的美国创新精神的化身乔布斯。就
就是因为他的那种出神入化的创新嘛，才获得全世界用户的认可。现在泰国的郭庆海先生，您怎么看呢？中国国内网民舆论对于这个乔布斯的看法，人们并没有把他看作一个大富翁，并不是从一个财富的观点去看待他，而是把他看作一个科技人才，一个企业家，从这个角度去看他。中国的确民间有一种仇富的这样一种心态，但是呢，那个仇富呢，好像是一种为富不仁的水内之类的，就是纯粹的巧取豪夺的那一种。而乔布斯是他的形象和这个是完全不同的。以上就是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感谢大家收看，我是袁一，下次节目我们再见。